三角，今天要为大家带来的是《黑暗灵魂三》。你要直接跑吗？有点会对付这支长枪的了，短刀的也还行。狂战士，我就不要跟他争了。走这边一点。血型是碎片。回收。这边有，这边有一座高桥。一把巨剑。回收，欸，我突然又找不到路了，那应该是我来的路没有错啊，那有什么误会吗？这边好像是完全新的地方哎，因为我没有看到那只很强的战士。该怎么办？那我该往哪里走？中间看起来有东线植物，看看啊！说不定我还没来过这边。啊，不是啊，这边就是那个萤火啊，最开始的萤火。虽然我也来过了，那就怪了，我漏了哪里？漏掉了哪一个火没有关，所以那个门还不能开。有没有地方可以让我看一下？关键是还有一把火在哪？就发生了，
不怕啊，这边这边，我都还没上去过，说不定上去可以找到什么。哦，上来视野很不错哦，完全不同的景象，在下面灰灰暗暗的，上面还蛮漂亮的。进到房间看看。萤火，有萤火当然是休息一下。好多哦，这一次老蓝会有什么？知道，不死队的礼仪，立下誓约，好，立一下。然后法兰守卫，献上狼血剑草，我没有狼血剑草。看起来这里是蛮安全的，这个地图实在是复杂超乎我想象。啊，这个是，等我，你跑，我的宝物，耶，光辉现行时，我还以为刚刚那个人高高的是我可以。从上面去捡他的宝藏，看起来不是呢。啊！还有这样子的，还有这样子的，砍一下就会出现的墙壁。那我以后不是连墙壁都要砍砍看？再往里面走，这边有个机构可以按，不行，等一下电梯。紧张，上面究竟有什么等着我呢？哇，可以看到海。有讯息，有人留讯息，好像在做梦。真的，这，哎，这城堡好大哦！非常棒，这里。看到唯一剩下的一座，然后那边还有一个我没有捡到的，东西，
座基本上就是在算是第一座吧，我们刚出来的门我猜是那里啦，那里，那下面有一个白白的光，然后有一扇门，我们应该从那边的树林过来的，所以我们插这一座。哦哦。看起来这边并不是什么人吃的地方，前面有隐藏道路，所以这个真的是隐藏道路，还是我要走到这边边，边边也太可可了吧，我要下来看看啊，既然是隐藏道路的话，不知道是活的还是死的，又有一只，真好，真好，真好，哦，真好，雷枪，那我们去法师，说不定我可以考虑转行了。不能砍，这只好久以前就战胜过了，闪，看起来好像还有道路，但我想应该是没有道路了吧？对，的确没有道路了。那我有办法回去吗？那个门感觉打不开啊。啊，还是走这个楼梯。啊！突然来一堆以前的敌人，还有还有，记得怎么打你的，接下来跳跃很有用，屁啦，从这边跳跃就死啦，是骗人的吧，啊！探查完毕，探查完毕，所以
险，我还以为可以安全降落。老者卷轴是记载结晶老者的魔法，我到现在都还没回去打老者。傻眼！进电梯之前一定要检查电梯有没有在里面，绝对不要像我一样，连看都不看就踩下去，就会发生这种事。是我的，你在一直上上下下，是因为太重了。啊！是时候来跟他 PK 了，究竟是怎么样的敌人呢？非常强的敌人的感觉。差一点，我要这样下去了。为什么我的角色变这么丑嘞？看到就觉得有点伤心。阴阴的家伙还是要换一下啊。我们带这个嘛，车更强。装备说不定也要换一下。换回去山贼装好了。恢复山贼的灵活，他就是会抓，
什么难吗？感觉就慢慢的，这家伙动作。赢的话，那嘿嘿，我打赢了。这样是可以每次胜赢的话，感觉就可以蛮赚经验值的。如果他每次都会出的情况下，啊，准备今天的目标，我们去找老者吧。应该在这边找吧。耶！要是老者也能顺利在剩下的时间内过关的话，就太棒了。喜欢的话，可以帮忙按个喜欢、分享出去，订阅频道，看到更新的影片资讯。谢谢大家的收看，拜拜。